这个我用的那个定焦的就没办法了，就要站远一点。将四郎在旁边。靠！枪膛果竹林，就开场的音乐一般都是枪膛果竹林，枪的那个带枪字的音乐太多了，几十首。我竖屏也开了，反正卡的话就看竖屏吧。这许真头出去玩去了，和他老妈去云南那边去了。第一个阿唐取真，第二个伊那错，第三个是卓玛错，第四个扎西，第五个是登之，第七个江村阿姆的勾勾，第八个强巴大叔。今天那个手浪弹错已经加入团队了。手浪弹错是佐佐塔布的新团员、新成员嘛，新队员。小西西不知道会不会加，有可能不会吧。手浪弹错基本都在成都的嘛。太大了，缩小一点。哎，其实搞完带卡麻烦，用手机一样就对了，起飞128G，要挖水的动作，要灌溉的动作，就是农耕的那种。这个舞蹈就是来自于这个生活中的那种。又是枪膛，全枪。枪和杖，枪膛一家，哎，不是枪汉、枪杖好像是一家的以前。这是枪膛战歌，这个歌有6个名字，有6个，这个翻译每个翻译不一样。
哦，这个是正常，这枪膛战歌，还有一个是枪膛，枪膛泼洒，枪膛之子，枪膛啥呀？那首歌有6个名字，这个歌正常的一个名字。这边收音的话就背面，所以收的效果不好。但是我们这个专业的麦克风还可以，全向收音。Hello， 好久不见。玲玲她不来了吗？还来考试，我好香啊！今天梅朵上有那个香水味道，很远，一过来就闻到香水味道。哇，这边都是香的，走这么远了，现在还是香味。现在我够，应该距离有，反正过去之后一阵风过去，全部是香水味道。这儿都有香水味道。前面是江永四郎，登子的小徒弟。这几个今晚要跳骑马舞嘛？今天是星期三正装嘛？这段时间都变懒了嘛？现在有几十天的视频都没做，几天来一次，那些视频就没做，全部丢在一边的，硬盘都塞满了。这个是玉珠、拉姆娃、这小西西，对，聚焦。昨天晚上 A1 索尼的A1发布第2代，我哥应该也不会买了，因为那个买回来也拍不了多久就走了，就是一个翻转屏嘛。其他我觉得多了个 AI 芯片就没什么区别。我觉得现在 A1 还可以用了很多年，有4-5年没问题。这3个后面还有用2、奇迹卓玛，还有手上弹错现在是团队的人了，扎西的徒弟。这得给两姐妹，爱跳舞的两姐妹。这个嘎欧拉凑和那个桑巴西，还有丹尔姆、江阳旺门这几个，再加上小西西、拉布娃、玉珠，还有谁？还有丽丽，这些还没有加入团队的，有些也不会加。感觉玉柱变高了嘞。
这个后面是麦朗，叫要万博或者龙二。别插针扎一下呀嘞呀，别插针扎一下呀嘞呀。这个名字叫腊肠羊的秀母，还有一个叫几个名字，还有一个叫什么布谷鸟啊，这个是。说浪打一送，龙龙说浪没顶过，送个就是送给你送，说人龙是七八几送。今天把名字点了，是吧？这是真实的人了。安木头送信给大家做呀，所有都在你那妈妈。
曲征是他扣肩膀一直代表性动作。吉祥如意。两只筷子，2根筷子，缺了一根，3根筷子缺一根。英座没来，英座要明年再过来，还有几个月。偶尔和那个酸蛋错。这个不是吉祥如意，就是黑帐篷的那个黑帐篷乐队的那个啥。就有点短，2分多钟。黑帐哦，就是啊，突然短路了。
让我起来。没有喽。
的妇女。我火锅庄。这一片就是美少女团队吧，这是美加入团队的后备预备队，像这几个都可以加入啊，像那个，像德格莲姐妹，像杨王门那些。彻底。噔噔噔噔。
热了，你穿有点厚了吧？
衣裳穷，气囊土地切穷。歌颂所在的牛马的来空大等等，也不那东家的穷气囊土地切穷。歌颂在的牛马的来空大那等等，也不东家的穷气囊土地切穷。多的牛在没把个土土大啦啦啦，君子吞的呀穷气囊土地来切穷。人越跳越少，现在这边人看吧，那边人稀稀拉拉的，看吧，这人少了很多了。几点钟？8点54分钟。50几了？ 8点50了。哦，人都少好多了嘛。就是，现在走得好快哦。哎，都冷起了，还得早了。新歌，宣子。我来个10多分钟的选择啊！
哎，你终于来了！哇，是水！打死！哎呀，真想麻烦哈！手机开少数嘛，或者手机号，没理解你们。Se di cava sora peji sonji ti tu ki tu kara sora vyo vi ke nga da me so ni ma cho
说头上真的更加说家开哟，头上真的更加说家开哟。嘿嘿，说没东西别给那用说，娘舅说家的当他们去比吹，他的说喇嘛我的别给点点的，吃喽说家去别给他同意，皮没东西里说那用错，说娘舅家的当他们说去比吹。他进来嘛，莫比说点点的，说吃了家去陪别说个同意，吃了家去陪别说个同意。赶上的那同意说赶上你，说个懂的。身边说个同意，等着人等着是说我没给你，说家去中国的山那说的大意，家去中国的山那说的大意。各自说们那么用着艺术钱，活动说一万多一个艺术中，然后说当这个真迷他干了错，家去说中国的那个艺术，各自们那么用着说艺术。说劳动几百到底说一手车，来了他们真迷说大家中，说家去中国人的那说个为说，家去中国人的那说个为说，家去中国人的那说个为说，这是。快跑！再不跑那人都。还有一个了吗？发了2个，给我发个。没有。我跳不了你哟。就来的时候不来。唱上的也不唱。我一张接了，接老子家龙了，接了，要钱了。电视剧还怎么样？啊？我那个给发个信息，你没理我，你那个。哦，没看。那个对你那个没得影响的。没得影响啊，随便用它的啊。是老妹那这纪录片的。这纪录片的要个质量是这个意思。我没得原片，都直播只有直播的。直播也可以。只有直播的自己在网上要找，直接录下来。哦，也可以。反正我也说了嘛，那个他评了奖过哈，以后都是还是有你那个功能。结束了噻。是该结束了噻。他那个有没列在齐过，最后去可以跳。我们列在齐先把人些就一个就没得了。哦，对，因为没得就直接收了噻。哦。那以后我建议了，要整就把音乐整在一起，靠这个。他先过身边看，那堂子也楼来，你买的花中老外的，心里说你忘的，你忘的，心里说你忘的。错一点没关系。我能写生命呀，今天呀，给咱谁的？你妈就讲做生命呀，本身没心的说你娃的，你娃的，本身没心的说你娃的。中国能去生命
呀，最初的检查是验明，血嘛就讲做血液呀，这是个境界了忘了。换镜头了。定焦了。看不出来。阿拉强谁哟？带你逛一逛哎！阿拉强谁哟？金颗美就像天有颗沟哎，山清水秀好似画中游哎。哦呀啦嗦，哦呀啦嗦，哦呀啦嗦，哦呀啦嗦。没电了，这还在用。要充电。所以那大哟，阿拉耶，那只做的错，所有那大哟，就刚才那讲那大哟，自己打上的那两个大的，自己打上的那两个大的。中途跑了，待会儿又跑一个。慢一点吧，人家的。那样的大树，那种家军路那样的大路，那种家军路那样的大路。弟弟，待会儿我们两个跳一个富饶的盘阳歌啊！富饶的盘阳歌，听到没有？稳住，稳住！太高兴了，太 happy 了。
这边不是门多的吗？昨天你们在你们楼下，就在城里面，城里面。现在9度，现在9度，现在就不晓得没感觉。更冷，你没出门噻。前天更冷，今晚热乎乎。哇，有的这是搞烂。老王的妹妹。
我之前修图嘛，我什么都加一点，结果我发现有的不加反而更好看。源头有些还好一些。源头稍微磨个皮，拉个深，其他不要动，就很出片的那种感觉。我喜欢的，不喜欢的。那刚好，那个肥程度刚好。那么合作圈一个就熟。是，拉手徒弟，拉手徒弟在好像应该在西藏吧。他说下周6回成都。宁愿冷嘛，那冷有些恼火。热呢，热要多吃点水，多水。我怕热，怕冷。徒弟说下周小回成都。子又看人家又这那里了，谁看谁家的要等子嘛？徒弟下周6回。徒弟啊，他回来看他女儿不是吗？看他女儿。他上面说的下周6回成都。把你牛皮到这要干了。现在只有9度。热得很。他假期几天啊，热得很，过几天感冒了。不是跳舞感冒的，是吸汗吸进去的。跳。那个桌上耍没今天没在。去成都过。跑步，别念出来啊！别念出来，念出来之后老六被打死对他俩跳舞肯定也会。他应该在旁边。老六今天好像回去了，老六今天没看到他跳舞回去了。就要站远了，别飘了，是最大吧？将就跑那里。哦，你这个是有点细密嘛？你说你拉的最大的？没有50啊，5012那个，50定焦。哦，前面上了定焦。啊。我以为你说什么？这50的画质好了。50的画质是真的好，85的虚化是真的强。所以说这两85站得更远，85站得更远，站得2久。所以说，一般说这2枚镜头必须要有。我这儿来1枚那个变焦、广角就够了。我这要是别天拍不成的，别天拍。我买了个50杠300都没用，只用了1次。啊，是飞的。哎，对对。我把一笔钱给踢了。没事，他经常这样的，拉错过几天会拉出来的。这个现在不能放太大了。谁的？将军不？谁讲？叫春的嘛？叫春的。对，叫春。那个小拉姆。拉出这段时间有点喜欢跳街舞，以前跳的很少，以前我跳2场很少跳。他一出是一出的，习惯就好。往起跑上去。降春也是可以的，那我真不知道。扎西也要加入战场了。他跳的就跟起跑。他不能
件衣服打对对对看到过没？，一个大衣。啊，在群里面发了的嘛。哦，我还没见过。等一下，我把这儿好像结束了。他的布子上啊，你明年拿一样的呀？主要有点冷，我看我今儿拿的老布。他布子上肯定块纹了噻。哦。涨价1号了嘛？不晓得，我想他布在涨价。啊，你现在他们东西收了就是收收价。布子上的了嘛？哦，我现在打个电话。估计只有明天了。现在给他收回去。音质有点差啊。抢头三兄弟，抢烫三兄弟，好久没调了他们。雍正还往中间走一点点。雍正站中间嘛。雍正雍正看看，雍正往中间走一步。雍正站中间。那要再往左边走。好。再往左边走一步，走左边，往这边走。对，sorry。然后那个谁，江阳啊，对，好，可以，就这样。那是苞米哈。抢堂三兄弟。跳。怎么了？要干嘛？挺好的呀。浪费胶卷看。刚才挺好的呀。不要笑哈，不要笑。不要笑。对，顶住。这长啊，特别长啊。
跳舞又从娃娃抓起。小朋友挨近一点，向左一点点转。这儿光前面，你打在你不存在，你有。
我跟这个小朋友拍。我舅舅多拉舅，把家走你来做事。那个抖音给他看过。这样抖左也会吧？抖音而且跳左也，我搜左也，把左也搜出来。左不行我就带你跳了。那个肯定会。不用闭眼，睁着眼跳，然后面带微笑。把闸西曲征喊上去，他们都会跳。闸西曲征也没来。往这边走一点点，好，可以。挺好。跳出来一个节奏。